为了扩大民众了解台湾本土牧师之美，并促进牧师艺文交流，提升生活美学，文化局石雕博物馆推出《山海心牧师情》花莲县牧师文创艺术协会会员联展，让民众认识得天独厚的牧师之美。《山海心牧师情》花莲县牧师文创艺术协会会员联展109年第一季就在石雕博物馆展出，作品结合了石头刚毅本质，还有自然枯朽的木头艺术，以居家生活摆饰呈现了牧师之美，大大增加了玩石赏木的雅趣。花莲县文化局特别在石雕艺术馆邀请到我们牧师协会王以亮王会长带领我们全体的会员一起办理一个山海心牧师情的特展，一直到3月29号为止，里面各式各样，无论是雅石、玫瑰石、花莲玉，还有很多很多的造型的石头，可以跟各位县民一起来分享。那其实呢，在花莲县的收藏已经有很长很长一段时间了，各个协会之间也争奇斗艳。那这次牧石协会他们的特别的地方呢，就是不但的雅石、奇石啊、玫瑰石啊的作品都属于上流，更有一些特别的那个木头漂流木，还有些奇木、金丝楠木等等，都是也是非常非常令人大开眼界。欢迎花莲县的爱好这个漂流木、爱好奇石和奇木的民众好朋友们一起来欣赏，不可以错过。这次展览内容包括有玫瑰石、丰田玉、雅石、图案石、木艺等五大类有上百件的精品，要让民众可以认识得天独厚的牧石之美，也看看木头的温润，还有石头的刚毅本质究竟如何巧妙结合，可以把木和石融入在居家的生活美学。这个展期直到3月29号，春暖花开之时，也欢迎所有的乡亲可以前往石雕博物馆来探访瑰丽的美食，还有质朴朽木的艺术世界。记者惠焕是报道。